杨桃项目组，我们开始第9集啊。那这一集呢，我们要讲的就是加入音效，就是在现有的时钟的效果当中加入按键音或者是特殊的音效啊，这也是我们需要做的一个锦上添花的工作。那先来看一下上一集当中我们留下的作业，那就是关于这个刷新的问题，就是在温度显示的时候，这个时候温度可能会变化。那么为了防止在温度显示的时候会不断跳变，那么我们需要在程序当中设置好，在温度显示的情况下不会更新温度值的数据。你看当前是会更新的啊，我们先把手放在这上，你会看到这个温度传感器这个温度值会不断的增加。你看会不断增加，对吧？哎，这是不应该的，怎么做呢？大家有没有作业有没有完成啊？有没有想到一个方法来完成这个，来解决这个问题呢？是不是要在这个温度这里面要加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呢？能够让它不让它更新呢？比如说把这个温度值这个部分不让它显示 buffer 啊，显示一个别的东西，让 buffer 在外边先给它一个值，比如在这儿，在循环的外部先把 buffer 的值给一个，比如说一个变量 y，然后这个 y 再去加这儿呢，这样是不是有效呢？其实这都不用啊，你要那么做的话就很麻烦了。其实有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只要改一个值就行了，那就是在这个位置，我们看这个 for 循环的这个 if 语句的判断呢，它是让我们这个刷新时间和温度是在小于菜单3，也就是菜单012这3个菜单的时候才会刷新温度和时间，而它又大于，同时呢它又会大于8，就在这个调时界面之外也是可以的。那么我们如果把这个值3改成2，也就是我们只在菜单0和菜单1的情况下才刷新时间和温度，那么在菜单2的情况下，也就是温度显示的那个菜单情况下，不刷新时间和温度，这样是不是就可以达到目的了呢？而那即使那在菜单2的时候不刷新温度，那温度值就是不是就固定不变了呢？不会的，因为菜单一旦退出来到菜单0，那么同时又会刷新时间和温度了。那么在菜单1的情况下，同时也会刷新时间和温度。只有在菜单2的情况下不刷新，而是直接显示在菜单1的时候已经刷新过的这个温度值，这样就可以达到我们刚才说的效果。那只要改一个数值，把3改成2，我们试试看看能不能实现。其实有些设计呢，其实思路的问题啊，只要把思路想到位、想好了，有些复杂的问题可能很简单的方法就解决了。我们看，我们把手放在上面啊，看看温度，在显示温度情况下，哎，你看我手放在这儿，但是温度也不会增加。一会儿再次刷新的时候，温度就不是30.0了，应该就是32点几了，是吧？因为它在这个情况下才说，你看30.8，是吧？它就在这个情况下刷新，而不是在温度显示的情况下刷新啊。只要改一个值就可以了。你看这时候又变了，哎，29.8，你看它又变了，是不是？所以它只是在改的情况下，哎，把这一改，什么都解决了，是吧？很简单啊，就是这样的一个设计。有些时候编程呢，真的这种巧妙的这种设计思路啊，能够给你带来很大的启发和快乐，所以这也是编程的乐趣，也是单片机开发的一个乐趣。好，那今天我们说今天的内容了啊，作业说完了，我们说今天内容就是按键的音效。这个音效呢，其实就是在按下按键情况下，我们的蜂鸣器会产生蜂鸣音，滴滴滴的响声啊，这个就是很简单的了。那我们怎么把它加进来？其实这个大家应该都会加啊。方法呢，就是还是找这个，蜂鸣器驱动程序这个压缩包，我们把它双击看一下。我们要用的就是蜂鸣器嘛，但是不会用这个 MIDI 啊，我们不是来播放音乐的。可能有一些音效呢是叠音，比如说我们进入到调时界面的时候，我想加一个，比如说滴滴滴3声，滴滴滴
之类的，就是有一个不同音阶的一个效果。但这个呢也没有那么复杂，不需要涉及到MIDI 音乐播放啊，播放一个长的这个音乐，这不需要，我们只要用简单的蜂鸣器的驱动程序就可以开发出来。好，我们用蜂鸣器驱动程序看一下在哪儿呢？它上面在这个 Hardware 文件夹下方啊，这个这是蜂鸣器的，这里面就提供了蜂鸣器的全部的驱动，包括了一个按键，包括了一个蜂鸣器单独响一声的这个声音。那我们看现在这个我们现在用的这个示例程序里面应该就已经包含了，因为我们这个示例程序是很后来的这一个。你看我们在这里面有你看这里有这里有这个蜂鸣器的驱动，你看这里还包括了这个这个音乐列表，也就是它包含了 MIDI 音乐的这部分了，同时也包含了这个蜂鸣器响一声这个，所以这样就更好了哈，我们直接采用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就看一下它的驱动程序里面有没有加。首先在这个设置里面肯定是加的，你看在这里肯定是有的，因为如果没有的话，它也不会在这个文件数当中显示出来，这肯定是有的。但是我们最好还是检查一下防止出错。在这里面看一下，在这儿都是有的，有的就不用管了，就没问题了。然后在程序里面需要把这个驱动程序引用到主函数当中main.c 文件当中，就在这个位置怎么引用呢？很简单，就像这样，把这个复制过来，这条不就是引用的吗？是吧？直接把它拿过来，放到这儿这就行了，是吧？这就可以在下方使用了。那接下来就是一个初始化，这个初始化需要对这个蜂鸣器进行初始化。我们看一下这个不是初始化，初始化在哪个里面呢？应该在这个压缩包里面的这个 main.c 文件里面，在这儿，你看这有一个初始化，同时有一个让它蜂鸣器响一声的这个程序，我们加进来，这两个都加进来，加到靠后一点吧，这靠后一点吧，放到这儿。这时候对蜂鸣器初始化，然后响一声。好，我们先试一下我们先不管它按键怎么样，我们先试一下，看能不能行，有没有效果。有效果是吧？它响了一声，滴的一声，这说明它我们可以用这蜂鸣器了，蜂鸣器是好用的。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对蜂鸣器进行一个编程，这个是单独响一声的这个程序就是滴的一声，这个可以作为按键音，也可以作为这个开机音。但是按键音来说，我觉得是有点长了，这个声音有点长，但是可以先保留这个并不是说我要改它，而是说我要把这个按键音，比如说我放到这个，我先试试看放到这个里边，我每按一次按键就有一个声音，这里面，你看我是分别放到了每一个按键的这个里面那为了不让大家误解我把上一集当中的涉及到的这几个地方都删掉吧。这上一集我不提供了两个方案吗？我又把第一个方案屏蔽掉了，那这里就把第一个方案删掉，我们直接只采用第二种方案，第二种这个切换方案通过一个变量 t 的值不断增加，然后来产生切换的操作那我们就把这一些都删掉，以免在后面程序当中这些一旦拉长了时间久了我们就忘了这是什么意思了，反而会产生一些干扰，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删掉，也不会花太久时间好，这个也删掉。好了，好，完成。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里面，在每一个里面加入对应的这样的按键音。在这儿也加，就每一个，你看，在每一个按键
操作之后，在这个按键等待放开之前加一个这个部分的按键音。好，好，然后我们这针对这个设置这个我们先不加，先不管啊，我们先把这个在正常界面当中的按键音先加上，看看效果。好，我们看一下，好像还可以哈，这个效果还可以。那我们就把这个设置里面也加上吧。你看这个声音好像还可以，稍微有点长。我们先加上，然后一会儿再改。也是在按键的里面啊，这里面这是按键吗？长按，哎呦，这有个长按的这个部分呢，这个要怎么办呢？那先不管它啊，我们先把这个单击这部分加上，在这儿啊，我们先加单击这个，然后长按这个我们不可能一直让它响，对不对？先加单击这个，然后再看。哦哦，好，还有啊，长按那个应该就是响一声就好了，是吧？还会一直响吗？一直响有点太闹得慌了，而且拖慢了速度。好，那这个加完了哈，最后一个啊，还有一个啊哦，还有好了没了吧？啊，还有啊，天，但是这也不是只在这儿加，因为还有别的地方要加呢。这个没了啊，你看这还有地方，这个地方也要加呀，这个也是按键呢，那这也要加。能不能有一个办法，就是不用在这儿加，我直接在这个里面就直接加了，还是怎么样？我在这某一个按键驱动程序直接加多好啊？那我这里面这么加好像有点太麻烦了，是吧？好，那这加吧，既然都已经加到这儿了，那就加吧。这种分开的吧，有好处有坏处。好处就是你可以任意的自定义，每一个按键都可以有不同的声音。坏处就是你看你这里程序是复制的太多了，是不是太复杂了？每一个里面都得有，每一个都得有。你要少一个地方忘加了，那你这个按键就没有声音了。好了，加完了，我们试试看啊，把它烧进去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其实我还是希望能有一种不同的按键会有不同的声音那种啊，但是现在简单先做一个所有的按键都一个声音的效果看看。好，我们试试进来，然后有点太长，是不是？我长按会怎么样啊？哎，长按是没声音的，哎，还是有点太长啊。然后我们长按的部分还没加声音，我们一会儿再说。我们现在看现在这个声音有点太长了，我觉得。那么我们看看它最终实现的效果。你看，它是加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延时，然后这底下有500微秒的一个操作，所以这个地方我只要把这个 for 循环给它减短，它就时间就短了，是吧？减短一半儿。那我们再看啊，其实它应该再短一些，我真的觉得说应该到50应该就可以了吧，就是有一点声音，就很短很短促，但是呢能提示我们的按键的声音，这样是最好的。试试看。好，
哎，你看这个短促，这个好，哎，你看，哎，我喜欢这种，哎哎，是吧？这个效果是吧？好很多哈，哎，可以。那这就提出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可以做不同的声音在这方面。开机音我想做的长一些啊，那我们就在这个里面改了啊。我们现在进入的是这个蜂鸣器的点 C 文件啊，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份儿，你看我们把这个复制出一份儿来，然后呢把这个地方蜂鸣器这个改成2啊，那我们就把这个蜂鸣器2定为开机音就好了。我们这儿加个括号。这是单独的一个，这是我们个性化的一个设置啊，就是开机音。然后呢，这个1呢就是按键音，哎，开机音，开机音我们再长一点，刚才不是100吗？是100还是200啊？好像是200，好像是200，对，刚才是200，我们再长一点，我们加到400，让它声音更长一些。然后呢，音调呢可以让它再低一些吧。其实这个音调，现在目前这个音调挺好的，我觉得。但是为了开机音和按键音区别一下，我们把音调再稍微把它加粗一点，这里改成800，让它声音粗一些，看看是不是这样的效果。哎没，不对，现在还没改呢。我们主函数里面需要在开机音的位置把它改成这个2，哎。这样就可以了，这是开机音啊，然后呢，按键音是按键音，试试。今天有点感冒，鼻子有点不透气儿，所以大家尽量啊，声音上可能不太好听。哎，这是一个开机音，然后按键音呢，哎，就这样的，哎，很好，嗯，哎，很好。我们再加一下时间，不错。好，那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哈。我们再解决一个问题，就是这个长按的问题。我们还是用这个声音，然后把它放到长按里面。但长按放到进去的话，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这儿长按啊，在这儿长按放进去的话，就会出现延时上就会有偏差，所以你可能会在延时上去改一下它这个时间值，让它再保证之前的速度，或者你不改也可以，让它就是速度上再稍微比之前快一些啊，这都没关系的。我们把这个时间值放到延时这里啊，对，第一个，第二个，对，就是放到这个延时的下边或上边都可以，这个没有一定之规。看看这个效果，这个效果如果好的话，我就直接采用了；不好的话，我就改成别的彩色的按键，彩铃的那种方法。有的时候做时钟这个设计的，真的是你自己完全去想，没有人能够给你参考。你看别人的设计呢，容易陷入到他们的思维定式，不容易产生创新。所以我一般都会自己闭门造车啊，不去参考别人的设计。哎，还有最后一个，这儿，好了，反正那试试长按的效果。长按应该是它一直会响啊，就是我长按之后它对一直响啊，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开机音。好，我们看看啊，长按，先短按，好，这样长按，哦，也行哈，这样也挺好的啊，其实不错。这个下一位，嗯挺好，这样不错。那这样我觉得挺好了啊，那我再改一下这个吧，
把这个进入到设置这个，我加一个彩铃啊，加个彩色的。其他的我觉得不用加，这样挺朴素，挺好的。加多了会显得有点土，是不是？嗯，只是进入到这个设置界面的这个部分，我要再增加一个新的啊，在这儿啊，我可以在这里面直接加，在这个位置，我先加一个，在这儿啊，你看这不有一个延时吗？我在延时的后边，延时前面吧，在这儿显示完之后，马上就加入一个新的按键音，在这，哎呦，这个按键音呢应该是三，好，然后我们再来到这个分明器的驱动程序里面，然后把这个复制一份，然后这改成三，这个就是进入调时声音，进入调声音，这样就行了。好，那我们现在就在这里面要加入一个新的声音啊。那怎么样做音调呢？实际上很简单，其实它这里面就已经是音调了啊。你看，这不有加减吗？这里面你看，这是我刚才那是500啊500，然后我们刚才是50就可以啊50。好，你看这其实就是一个音调了，这是一个音调。然后我们还有别的音调，我们只要比如说我们想让它噔噔噔噔噔噔之类的，那你可以根据你的这个音，我们刚才噔噔噔这三个音哈，那我们就把它复制三份，复制出来，复制成三份啊，三份你看好，然后三份呢，我们再去改里面的参数，我们噔噔噔，那目前这个噔噔这个是有点低了是吧？那我们让它再音调再高一些，那就比如说这里面我们第一个音我们用300，这个具体是什么音我们不用考虑啊。比如说你一定要切到，比如哆来咪发嗦拉西这个平均律上面，那个没有必要，我们就直接就是说在这个上面只要改一个音，听着顺耳就可以，不一定非要压在那个哆来咪发嗦拉西这固定的这个音律上。然后时间长度这个我们可以先做成固定的，然后后面还可以慢慢去改。如果你觉得哪个音长一点好听，那你就改一下。像我们噔噔噔，你看噔噔噔，你这个应该是往上走，噔噔噔，应该往上走是吧？那我们这第二个音，我们再改成200，最后一个音改成100，这应该是很尖了啊。这样就应该成一个，你看300、200、100，这往上噔噔噔往上走的啊。你看能不能行？哎，好像有问题啊！这里面有2个警报，虽然不影响大碍，但是看看怎么回事吧。哦，这里写的就是这个2。哦，哎，你看这里我们用了这个2了，但是也可以用3呢，这里也可以用，但是为什么提示这个呢？就是因为我们在这个我们在这个里面，这里面没有定义啊，在这里面没有声明，所以我们在这里加声明，把这个2和3声明上，这回应该就没有了，哎，对吧？这都是经验了，这都经验了，你就时间长了你自己就知道了。好，然后我们再已经通过了哈，然后我们直接下载看看，这个是进入到设置界面的声音，好，等一下，好，然后我们进入到，哇，这个，哎，好好听哎，我再试试啊，哦，等着，哎，前面那个灯啊，因为我们之前因为在这个，因为这个也是其中包含了一个按键音，因为在这个前边这个，你看在这儿，哟，这我怎么忘删了？在这个位置，你看它不有一个当按这个 D 键的时候进入到 Menu3吗？然后同时它 Menu3同时要有一个按键音滴的一声，然后后面那个噔噔那个才是真正进入到这个啊、进入到这个调时这个按键音，这还是不一样的啊，挺有意思。那我们这个声音有点短促，我觉得这个如果再把它加长一些会更好。我先把这个之前的删掉啊，没删利索。好，这个有点短促，我觉得再加长一点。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慢慢试呢。这个不是说
我加到这个150吧，加到一直加到150，每一个都加到150，这可能会稍微长一点。现在听一下，哦，等等，哎，挺有意思。好，我加长一点，这有点短了，现在这个太短促了。其实这个噔，如果作为按键音其实也可以啊，这个真是根据不同的人的习惯或者是审美，它有不同的设计。好，我们来看一下，哎呦，这个好听，哦，不噔噔，嗯，哦，那我这个，这个还是好听的哈，但是我觉得前面这两个可以调换一下，就这个3可以改成2，然后这个2可以改成3，这样这个3个音我觉得会更好一些。然后哎，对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音越短，你看这里面的这个是控制音高的嘛？这个延时函数就频率的啊，音高越高的情况下，其实它所这个延时的这个时间实际上是越长，实际上是越短的，所以你需要在这个部分跟它们不一样的，因为这个你看本身这个总的时间哈，占用的总时间是这个 for 循环的次数加上这里面的每一个延时的这个时间，所以你要充分的考虑到，一旦你这里面的这个数值变小的话，你外面这个数值要随之增大，这样才能保持一个相对平衡，对吧？相对一个时间的总长度是一致的，不然你不然你这个时间就会短了。你不能拿它都是150来作为一个他们三个声音，以为他们三个的声音的时间都是一样长度，其实不是的啊。你要根据不同的这个音调来自己来调。你看这个其实改成100就好了，是吧？哎，你看根据不一样的来自己改，哎，这样才能它的总的每一个音占的总时间是一样的，只不是完全一样啊，就大概一样，会有一个不同的差距。我们看一下，好，来试试。哦哦，你看你有不同的这个选择哈，那这个是进入的啊，比如说我们可以再做一个退出的，我们再把这整个这个复制过来，这是进入到调时，我们能不能在这做一个，哎，再做一个4啊，做一个4，这里面别忘了啊，这还要声明一下，这不声明其实也能通过，也能用，但是不声明会给你警告。好，那4是退出的，退出是怎么退出呢？退出就是在调时里面的任何一个按 D 键，你看这不是退回到0吗？是吧？那就是退出的，那就是在这个位置你要改成4，其他的不用改，其他这个都是就是切换什么的，这都不用改，只是在每一个菜单值的最后一个按 D 键的这个位置把它改成4。这个啊，你看按 D 键的位置，好，改好之后呢，还要在这个里面去改这个4跟3这有什么差别啊？你不能完全一样哈，这个是退出，哎，退出调时音，那这个应该就是我觉得应该给一个低音吧，反过来的声音，应该是反过来的声音。这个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设计来调哈，我设置一个100，然后这个100这个我想再做长，100这个长一点，250吧，然后300这个啊100、300、100，这会不会太重复了？这个改成80、80、80，这个就根据你的心情改啊，试试看能不能做出一个好听的乐曲。其实我平时
我改这个音的时候，也就大概根据这个每一个音大概的升降调去改，而没有是根据说具体这个音是音高多少，频率多少，然后去设定，觉得好听差不多就可以了。如果没有那么高的要求的话啊，如果有很高的要求，你就要做成 MIDI 音乐，会更好一些。好，这完成了，你看啊，这开始音，然后调，好，然后结束音是完成啊。你看这个是随便的，你根据你的习惯，如果你觉得这个还是有点短啊，你这都改成250，就改成都改成250，哎，你再试试，可能就不一样了，是吧？而且这个 I 的值呢是16位的，所以你这个不改成250，你改成350、450，比如改成450，这450太长了啊。但是这个我450，这个不用改450，这个改成250就可以，因为这个本身它是短的，所以试试看啊。这根据你的需要，甚至这个音阶是3个，你可以是分成4个、5个、6个，每一个6个音或者怎样的，就是你根据自己的不同的需要，大概找一下这个方向。其实呢，按理的说呢，你根据这个延时的微秒的这个数量啊，再根据这个重复的这个时间，你可以算出来它的频率的，因为我们之前不说过吗？讲那个 MIDI 音乐的时候，已经给出一个表格了，就是哪个音哆来咪发嗦拉西对应的某一个音的频率是多少，所以你可以通过这个延时的这个值算出频率，然后这个是它的总时长，你这完全可以算出来的。但我这里呢，就是模糊的去这么去改。但是你要是精准的去做一个音乐的话，你可以在这里面用很准确的这个延时值和准确的这个循环数量来非常精确的确定一个音啊，是没有问题的，不会说做不到这一点。好，再看一下，哎，推出，哦，这就不好听了，这个推出音有点太尖了，是吧？嗯，好了，那这个我们就不改了啊，这种东西改来改去的，反正也学不了什么东西。总之呢，就是大家通过这种方式呢，可以更好的去理解这个程序的含义啊，到底是怎样的。就是说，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在程序设计的时候呢，不只是照着我的来做，而是能够你自己根据自己的需要来设计出自己不同的这个程序的效果。这是按键音的这个按键音，其实没什么太多可讲的了哈，其实可以结束了啊。如果你金牛作业吧，这很简单，就是你根据你自己的个性，然后你去对按键音设计成不同的方案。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按这个 A B C 的时候，每一个 A B C 每一个都有不同的这个声音，而且都要是对的，就是让人理解上是对的啊。比如说我按 A，进行加值的时候，它应该是个上升音，比如说 D 是高音，按 B 的时候呢，应该是个下降音，是个减音。你可以用一个音或者2个音来做啊，是个减音。这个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的这个 mini 160，mini 32116那个时钟，它就是做到了，就是按键音加和减是不一样的啊，然后下一项也不一样，每个音都不每一个按键的声音都不一样，这样可以提醒用户你按的这个按键是哪一个按键。那作业就是这个，大家可以去做一下，参考我提供的这个历程，其实很简单啊，没有那么难。主要就是在设计，主要就是在人性化的设计和界面的想着给用户什么样的体验，你要这个产品要怎么样给用户一个声音上一个好的体验啊。你看刚才我说那个太尖了不好啊，太低了也不好啊，太快了太慢了，这都要去慢慢的去调。所以这就涉及到不仅是编程，还是一个设计的过程。那么现在我就只把这个我改好的这个程序啊，其实有一点不太好的这个声音啊，我就放到这个我们的 QQ 群当中，大家可以下载看一下。然后呢，按照我这个程序来完成今天的作业。好，今天我们就先说到这儿啊。哎，注意这个地方还没删呢哈，这个也是根据上一个来的啊。好，说到这儿，我们下一集再见。关注杨桃电子微信公众号，观看更多教学视频和文章。